那第5盘棋老猫是白棋哈，这盘棋的过程下来是比较质量很一般的，所以我们就简单看一看这盘棋吧，算是老猫用经验把对方赢下来的一个故事。好，这个棋呢，咱们别看对方下非常复古哈，但是不亏胜率，也很难评是这种东西居然不亏胜率，这个就是让老猫很意外的点。实际上老猫一直觉得自己其实不错，包括白棋打入，黑棋往这呆立一个，白棋跳一个，黑再往这呆并一个，离谱的是这么2个呆并，居然不怎么亏胜率，这个老猫确实其实判断有很严重的问题哈。然后这种铺地板的局我们就不想多说什么了，我们这里重点要说的是右边白棋的一些离谱操作哈。就这个棋老猫下的不好，就是右边下坏了。首先这个夹到度过，这2步棋一眼看上去就明显走得非常小，那黑棋这个时候他什么都不管，我这里有思维定式，我以为他会虎了之后再挡住，这显然是有问题的。实战黑棋拖，那我们搬了之后吃角，那这个棋呢显然是不应该吃角的，因为棋是吃的，棋也输了，这棋只能退的，退了之后把角上走后再说，忍一忍嘛。老猫就是不愿意忍下这口气，才导致一个非常严重的后果。实战黑棋是外边先手包一圈之后，好，他这个靠太犀利了，他这步棋下的肯定是6段实力的，靠了之后连扳，一通操作，我们这个子不好办了。实战白棋打了贴回去之后，黑棋往这个地方断，也是非常犀利的一步。如果我是选择长了扳的话，好，黑棋一通打吃下来，再一连，很明显我外围破破烂烂的，然后我连肯定是抓不住他，黑棋这里随便一靠，他就连上了，就根本抓不住他，我自己都要烂了。那这个棋肯定不能这么下嘛，所以我常考再三，我忍了，我就打了之后，这儿再一扳，被他中间开个花，然后上面再一封。那中间黑棋这里边，我为了吃他10目棋，我送他成了20目棋，我这里亏的太多了。不想多说什么哈。然后呢，我们冲了扳，这里黑棋有所退让哈，让我看到一点收官的希望。那黑棋弯了之后，他把我2块棋给冲断了。这个棋黑棋其实有一个直接定局的机会哈，他要小尖，我这块棋好像是活不了。幸亏他没有小尖，他只是顶了这个，那我们顶到正确位置上，这个棋好像又能下了。黑棋小尖这个他是对于这个拐的价值没有认识哈，实际上这个拐的价值非常非常大。那白棋挡住也是比较麻木，不想多说什么。好，我们继续看后边，白棋拐，那黑棋扳，白棋扳，黑棋顶住。好，这个时候其实白棋只要把下边这个给收回来，你别看中间黑棋围这么大，这棋黑棋它不够。结果我打吃了之后，我这个点是什么鬼东西？这太臭了。点完之后我这边有错觉，我以为他这个小尖了有棋，结果发现没棋。还发现一个事儿，他打进来我这块是不是特别不好受，对不对？要出棋了，打这个我是不是只能让了？所以我回去补了一步，打一下之后回去补一步。那这儿被人哐哐哐给弄进来，我还要后手爬回去，然后他这儿还点一下，他这还顶一下，我这棋可能就比较难下了，对不对？然后我挤了一下，然后他把这个棋给提掉。这个时候 AI 一直强调这个拐特别大哈，因为它跟双方2块棋后保有关，是让我拐回去，这里边终于是有所缓解了。但是呢，我实战应该是没有看到中间棋有问题哈，我直接冲了一下给过了。其实这棋如果断的话，它中间是有很严重的问题，大家自己算一下就知道了，这欠一个断。但老猫冲一下就当没这事儿了。好，我们看最后这个棋下到这儿呢，黑棋打吃，白棋提子，黑棋找了个劫，然后提回来。好，这个棋
我这个时候已经读秒了，黑棋时间还很多，但是我这个时候读了半天，我先用掉一次读秒，用掉一次读秒之后，20秒我已经读到15秒之后了，这个时候我下一个班。第一眼看上去这个班是不是特别特别臭，对不对？而且我当时那个样子看起来有点慌乱，对不起，这里老猫有套路。实际上黑棋想都没想，他就以为这个班是一个很正常的棋，他断了，然后他就崩了。为啥呢？我读秒可不是为了算这点劫财的，这个劫财我当然知道，但这个班它目的是为了中间的断，这断了之后，这再一打，这再一断，然后这再一断，这再一打，对不起，出棋了。这才是这个班的真实目的哈。正常的棋友肯定不会说走一个损劫，肯定是有一些非常深的想法。那这里边出棋之后，这个棋黑棋就彻底不能够了。最后收官我们就略过了，最终是黑棋181子，白棋获胜。那这盘棋呢，老猫居然沦落到要靠经验去赢，也算是赢得非常幸运的一盘哈。前面老猫发挥其实是非常成问题的，中间这个子被断了之后，老猫肯定是不太行，但是后边呢，可能黑棋的官子稍差，导致老猫能够追回来。这个棋就暂时先聊到这儿。好，下面我们再看第6盘棋哈。第6盘棋对手是济南当地的范老师。那我们看这个棋哈，这里边老猫又下了一个自己惯用的一间低假定式，然后这个拆我肯定就打入进去了。黑棋跳我们就跳，这个棋千万不要怕被对方拖过去哈，就是让他拖的。夹攻的这2个子完全可以看清，让黑棋去吃，吃了它效率也不会有多高。好，那白棋跳，你看着我很慷慨大方，对不对？说让黑棋过就让黑棋过了，那是因为我有一个很厉害的便宜手段。什么手段呢？往这儿小尖。这个小尖我个人认为是非常有水准的一步棋。一步普普通通的小尖就让黑棋很难受。这棋黑棋它不能立也不能搬，它一搬好，我不管了，我尝这个。大家现在就看到这个小尖是干嘛用的了。如果黑棋2路接上，白棋立刻冲断，那黑棋连，好，一通滚打包收之后，角上不管你是立的还是搬的都会白给，这里被打穿黑棋肯定没法下了。所以这个小尖它其实盯着这边的长，但你又不能不管，因为你苦了之后我搬过去，我就算是简单的搬，黑棋右边这一大坨的效率很明显非常非常低，就不提了。所以实战黑棋它是选择接到外边，那我冲下去之后，这个子我肯定是收获很大。那之后黑棋点33没问题吧？我们就选择吃角定式。注意这里黑棋搬一个是不好的，因为它如果断的话，那这个定式是非常非常出名的黑棋大亏定式。如果黑棋要花一步棋往这退的话，那白棋这里再搬一搬，或者随便再抢个大场，这个棋黑棋右边这一坨的效率极低，肯定无法接受。所以呢，黑棋打到外边，基本是还原了点33吃角定式，但这个搬明显亏的有点多。那这个时候白棋已经有了一丢丢的优势。那黑棋逼过来，我们飞一个，这个飞是左老师教我的一个正解哈，不能跳，也不能飞。如果飞的话，被黑棋这一大串组合拳下来，这个白棋是非常难受的，最好不要这么下。如果跳的话，黑棋立刻往这跳，这个棋好像白棋这左边这一块补棋也不太好补，所以飞一个好像是这个局部最佳的下法。之后黑棋小尖，白棋就立一个就可以了。那实战黑棋拆，白棋又搬，这2个基本是剑合的大场，2个都挺大的。然后黑棋度过稍亏，亏的右边虽然说官子便宜的，但是亏了不少味道就不说了。然后这个棋黑棋往上边拆，那我们这个时候会发现，你别看右边黑棋这么多子，还压了我一排，被白棋跳出来之后，
这个棋黑棋这一块一下就有死活问题了。然后我们再拐，这棋黑棋它很难受啊，这它怎么办？实战黑棋是小尖的时候脱先，那我们这个棋，我已经判断自己有优势了，因为右边这块黑棋它的效率太低了。我先打吃一下，打吃这步棋盯着断呢，那黑棋要是连的话，局部基本没什么眼位，它只能走这个小尖，然后呢，我们碰，这个碰你看着是很嚣张的一步棋，其实它很稳，它的真持目的是为了中间这个飞服务的，碰了正好是个引争，黑棋冲断它是不成立的，这个也算是比较不错的构思吧，逼着黑棋用效率极低的走法顶一个，而且就算顶了，你能说右边这段棋活了吗？好像也不能吧，还是欠棋。那我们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下非常简单，把左边黑棋的空破掉就完了。黑棋要拐，好，我们就是简单的捞地，捞地之后很明显这个棋这边跳一跳，这边在小尖，黑棋的步数一定是不够的包括这里边，这里压到，这里还冲到，这里还贴到，逼着黑棋后手补一步这个棋如果不出意外，那就是一个温水煮青蛙的局面了黑棋的空肯定是不够的但是呢我下一步这个捞空方式是有很大问题的，给了黑棋拼命的机会一定是选择打了再扳然后再连非常简单非常粗暴，但这几步棋下来之后，白棋中间一下成了10几步棋的潜力一下就走后了所以从赢棋的角度来说这么走才是最稳的下法实际上我还是比较财迷我先把下边这点空捞了再说。那黑棋这个时候他不管目数亏损了，他用这种方式来进攻我虽然说胜率已经99了，但是还是不能大意这么走对于优势一方来说其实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心理压力。然后呢我们就跳一跳再尖冲一下，活棋肯定没有问题这块棋想杀棋还是太难了。那这个棋基本上是一个活了就赢的局面我们包括黑棋右边怎么骚扰我就正常的连回去就算了不要跟黑棋做纠缠。那最后败招恐怕是这个扳，那黑棋扳这个老猫当时又稍微演了一下我表现很痛苦，然后我挡了一下，挡完之后右边这一大堆给弃了，一共多少目呢？也就15、16目左右。黑棋这一大坨下来，局部好像吃了几个，看起来挺成功，但是他忽略了左下角这个扳的价值，这个扳太夸张了，这个扳至少20目，而且扳完之后还有跳的搜刮手段，这个黑棋肯定很难遭得住。之后就是实战黑棋左边它这个贴基本是停一手我们左下角随便搜刮一下，然后这里边再飞，最后把中间这块棋逼成打劫活，具体过程省略，反正这个棋黑棋是没有任何翻盘机会了，这盘棋老猫最终也是赢下来了。好，我们这盘棋就暂时说到这儿再看第7盘棋第7盘棋的对手是宁夏的郭老师，这位老师其实我们应该是很久很久以前20年前在 Tom 上下过当时郭老师的 ID 叫西夏大隐，不知道有多少棋友听说过这个 ID， 还是非常出名的，当时应该是一个强8段，也是很厉害的棋。好，我们看这个棋这个棋呢老猫是黑棋，上来就推到后视出来然后进攻，结果白棋下一个这个靠的扳是非常邪乎的招法很有力量，那我们打了冲下去，这个棋其实白棋不见得好，包括白棋断，这个时候其实黑棋最简单粗暴的方式，这儿断一下，这再打一下然后贴，好，别的不说，外边全送给白棋，我们先吃个角再说，这是局部黑棋的最佳下法。至于白棋打吃，我们完全可以弃掉外边这个拆二就行了，这个棋白棋局部肯定是欠棋的。好，那实际上我这个接肯定是软了白棋拐我们就打了扑上去，那白棋小尖我提掉白棋打找劫财
这个棋我这个时候接上是有问题的，直接连上就好了。其实实际上我接上是有一些其他的想法，因为什么呢？因为白棋逼过来的时候，这个棋我并不想简简单单连上算了，我要直接呼到白棋这个地方上，呼完之后这打吃，这再一提，好，这个局部我就相当于用高效的方式吃了一个去补断。那白棋左边连花2步，它贴掉我一个，这个棋肯定还是基本2分哈，因为左上角黑棋至少拿了10目棋以上，然后上面这个逼过来价值也很大，将来还盯着这个2线透点的手段。那左边白棋吃这一个，让黑棋这拖了再接上，其实它价值并不大。那我们继续看后边，下边双方拆边呀、走角啊，这些棋怎么着都差不过10个点，所以我们就暂时略过。我们重点来看右上角白棋这个打入的下法也很刚猛。那白棋打入黑棋小尖了再跳出来，白棋尖冲，这个时候老猫长考很久哈，最后也是决定，白棋下手我们就全部跟着硬住，白棋点3-3我们就立一个，啥都按最强硬的来就完事了。那最终结果呢？白棋这个点，对不起，它点不到，我可以贴3路，对不对？贴3路，他现在也不敢冲我嘛，所以这个棋他也没办法，他只能贴到上边。那我们把该收的先手便宜全部收完，然后角上一搬 ，OK， 角上就补干净了。这个角现在是绝对不可能有收气吃的隐患的，包括这个棋白棋挡，我们就立一个之后，上边最起码是个刀霸五，根本就不可能存在收气吃，所以白棋它只能去冲。那我们呢？我们把棋给该接上的接上，白棋拐，我们该脱先脱先。这个棋其实棋下到这儿还是基本2分的棋。当然呢，这个棋老猫点了一下，老猫发现这个棋好像实力还不错，对不对？所以当时老猫对自己这盘棋还是比较有信心的。但是呢，之后他有几步棋下的非常好。第一步就是这个小尖，这个小尖我是并不敢直接断上去的。断上去之后，白棋打了再冲出去，我会发现什么呢？我会发现白棋冲的是先手，而且这2个子我好像不好跑。跳了之后，白棋打一下再靠，或者再尖冲，看起来不好跑，对不对？就算气不够，白棋可以先立一步，先延个气，然后再想办法中间走棋去。总感觉这个棋看起来黑棋战斗不太行的样子。我有优势意识，我也不愿意去跟白棋死拼，那我们就直接顶一个，也是比较有功力的一步棋吧。然后虎，白棋挡，这里边我肯定是判断出问题了。我实战的梦想情图是黑棋打白棋连，然后黑棋挡白棋再连，这样我把白棋全部压到2线上，然后我们再跳中间。想法很好。实际上我既然这么想，我就应该直接贴，对不对？我直接贴白棋肯定是连，那局部的官子并没有差出特别多，我们再跳。那我应该这么下才好一点，对吧？实际上我为了便宜丢丢官子，我让白棋这个地方给冲出去了，然后我提一个，提这个明显小了，虽然边上有后门，但现在这个局面如果让白棋外边成潜力的话，肯定是对白棋来说更好。然后白棋这儿还碰一下，然后这儿还夹一下，那还是那话，我有优势意识，我觉得这个棋我下的还不错，所以我就接上了，该忍就忍。结果忍完了，棋也接龙了。当然实战当中我是看不到这些故事的。那这里老毛有个误区，老毛觉得断了之后可以冲击一下它中间，结果它这有一虎，虎完之后我还敢双吗？这被一贴，我是不是要伤筋动骨了？所以我就过去了。这个地方它一退，好，中间它的潜力确实有一说一，确实有点多。然后我们小尖出去，对吧？白棋尖冲，看着也非常好。白棋这么走，它是为了弃子的。这里老猫第一反应，白棋是不是算错了？其实不是，它是为了弃子的。这个棋我有一接了之后，它右边这些是动不了的。但是呢，白棋这个棋
其实他可以走这个小尖，小尖完了之后他可以在这里边尖一尖，或者这里拐一拐，总之把棋下外边就行。结果实际上白棋打这个是有问题的，直接胜利接龙了。为啥呢？这个打是后手，我黑棋小尖了之后再接，他还得花一步棋去补。好，我已经先手把这一大堆全部吃了，然后呢，我把价值连城飞一抢，这块棋一下子就变成纸灯笼了。一下子变成纸灯笼之后，白棋在这里骚扰半天，那我们就该让的让，黑棋左下角冲一冲，白棋得飞到这儿才能顶得住。我这送一个之后，这还能戳得进来，还用这种方式去飞，也就是说这个棋你会发现白棋根本就没有围到多少空，他折腾半天围个10几目棋，太亏了。最后老猫还是秀了一个手筋哈，读秒的时候老猫在这里下一个小尖，这个小尖还是老猫早就盯上的一步。这里边有个隐藏的杀招，就是黑棋如果打在这儿有一个巨大的转换，但老毛确实没有算清这里边的死活，实际上这里边并不存在死活问题，黑棋团一个之后这里搬了一挤是能活的，所以呢这里边老毛出于求稳，老毛冲了回来，也幸亏这个棋他没有下出这个扑，它是连接上的，那我们也很简单，我们断了之后直接做成双活，也是非常幸运哈，捡了一个小勺子。最终呢这盘棋黑棋是188子获胜。总之这盘棋还是赢得比较幸运哈，赢点在于中间白棋战斗过程当中他停了一手，被我抢了个先手，如果说他不停这一手，这棋可能还是比较接近的棋。好，这个是第7轮比赛哈，我们就暂时先说到这儿。好，那我们就到第8盘棋了。这盘棋呢老猫是黑棋白棋是赵奔老师。这盘棋从精彩程度上来说应该是整场比赛里边最精彩的一场，大家可以好好欣赏一下当然呢胜率就暂时先不放了，大家可以自行猜测这盘棋的胜率曲线。好，我们看这棋哈，这个棋故事的开始从15这个小尖开始，小尖之后这棋老猫本来以为白棋会拖了退一个，那我搬一下之后双方就和平共处了，结果白棋长了之后呢他靠压再搬，这两步棋看起来就比较邪恶哈，没关系，我们先把白棋打成一坨鱼形再长就完了。那白棋搬这个棋是一定要硬住的哈，千万不能有退缩的想法白棋打我们连到外边去，这个打劫我们放给白棋去打就完了。那白棋贴我们就长一个反攻白棋白棋再长我们就连长好几个，什么棋都贴着白棋走，特别像初学者小孩一样贴来贴去哈。当然如果他再长，下一步我肯定不管了，先收住再说，肯定是这样的。好，重点来了这棋白棋靠我们长白棋先贴了2步之后再贴，那我们就搬了之后，下一步简直像玩火一样哈，我在这连搬。这个连搬很明显是很凶的一招棋，意思就是现在白棋明显有一个断了之后再打的这么一个手段，我在隔空对白棋喊话，有本事你就打一个上来试试看。好，所以白棋他去算了一下，他发现右边这个劫财不太够，那他确实不敢，他在这里边全部保留，他先搬一个，搬了之后再断。这个棋轮我犯难了。我现在发现如果说我走个什么，只要被他打到这个劫上，然后这再一打，这里炸出个烟花，这我就不用下了。所以这里边碰到这种造劫财的方式，最好的办法就是看能不能把这个劫消了。当然现在不能，因为我虎这个他打还是劫，我就要直接提直接提，既然你造个劫，我就先把劫给你消了再说。好，白棋断我们打吃这个棋呢白棋又提回来了。好，你不是想造劫财吗？来，我把你的劫财全部消干净再说。一手棋提了之后，白棋还是很难找到劫财，没法找，没有办法。所以想了半天之后，白棋只能是退兵了，
他选择外边虎，那我们拍一巴掌之后虎回去 OK。 此时这个劫已经不再重要了，这个打劫就算打输了我也有回旋余地，我毕竟上边这一块能做活就行。那白棋打这个打是一个非常明显的问题手，那黑棋肯定要长嘛，长了之后白棋只能连推一大道，很明显上边白棋至少损了10几目棋进去，如果说白棋中间长的这道后势没有明显效果的话，那白棋这一段肯定是白白大亏，这棋白棋肯定应该打到外边去。那白棋大跳，好，我们也跳，这些都看起来很正常哈。结果白棋呢，他非常敏锐，他走了啥呢？他往这一挖，这个挖我当时就有点懵哈，这棋还能挖的？这我4个不是掉了吗？当时老猫的脸就扭曲了哈。再仔细一看其实也还好，但老猫出于对对手的尊重哈，我们还是要叹一口气，然后把这4个给弃给对手。这里边不要打一下哈，直接连在这儿，这样我们将来扳是有可能成为先手的。白棋这里边欠的一大堆味道，所以我们发现哈，你别看这里白棋吃到了4个子棋筋，吃了大概有10多目棋，但是本来如果说这里什么都没有的话，白棋下边可以拆个边，结果现在白棋的外围全部变成了黑棋的势力范围，吃掉这4个子对于白棋来说是没有任何便宜的道理的。白棋拆边，我们也拆边，然后左上角一点，这个点相信收看老猫视频的棋友一定会知道，左上角这里边有一大串组合拳，就这个棋黑棋点了之后再点，它是可以去弃子的，弃子之后白棋扳，那我们打一下之后再打再顶，这样的话就可以达到一个先手封锁白棋的效果。注意哈，这个棋呢黑棋最好还是打在外边比较好，因为黑棋顶了之后呢这个棋黑棋走成这个形状还是比较厚的，将来会影响到左边战斗哈，一会儿大家就知道了。好，我们看这棋哈，白棋拐，那我们这里靠一下，这里再靠一下，目的很简单，就是要限制一下左下角白棋的发展空间。那黑棋靠压看起来挺好的，因为这个靠能用上，如果白棋扳黑棋又长，白棋长黑棋又挡住，白棋再长黑棋又扳住，我们会发现哈，这个棋黑棋靠了之后，这里边现在就欠个断，这个断白棋肯定是要补的，所以呢白棋肯定不愿意下成这样，所以白棋长进去。那下一步老猫想都没想下一步棋，非常后悔哈。实际上这个棋老猫最简单的走法直接连上完事了，连这个，如果白棋长的话，我们这儿扳一下，这儿再扳一下，然后这个棋甚至可以直接连到外边去，放白棋左上角随便围，那我们这里边再随便靠压一下，中间围一大把，这个棋基本没有输出去的道理，左边白棋它围的这点效率是不够的，所以我们看啊，这个阶没下出来，非常后悔实际上老猫挡，那白棋肯定又找到机会了哈，它冲，然后再断，然后再贴，这个棋很明显黑棋中间变薄了，但是呢实战老猫当时觉得自己还是优势，只不过优势没那么大，所以老猫下的还是非常拼哈。我们打了接上，然后再一跳，把白棋甩到中间去，结果这里有漏算哈，白棋长，我们再跳，白棋这个时候打了一长，傻眼了，这里没了，对不对？我这里不能被加吃，我只能拐一个。结果白棋呢，他先把中间这一大坨收起来，然后一扳，我这俩要没了。我不能拐，拐了之后被他直接宽征，我再一打他又直接一打了再一冲 ，OK， 这俩是彻底没了。而且最要命的是啥呢？最要命的是这一下根本冲不到，白棋肯定理都不理我，左下角随便给我，他把左上角这些全部吃到，这可差太多了。所以这个棋，这个是真没办法了，我们只能扳一下，连回去再说。那白棋他可能会觉得，如果说他只是简单吃掉2个的话，那中间这一大坨被我全部收掉，
好像他还是控不太够，所以他就飞出去。那我们贴，白棋长，我们再贴，白棋把该走的走了，然后再长，那我们就如愿以偿，只要这仨。这个时候我仍然自我感觉良好哈，主要是因为下边这一块白棋还欠棋，这很明显欠个打入，这里冲对于白棋来说也很疼，因为这里边味道太差了。好，白棋碰，虽然形势还不错，但我们没时间点目啊，时间太紧了，所以我们搬了之后再立白棋跳来威胁死活了，我们这时候打入就没问题了吧。白棋拐，我们就把这些该走的先手全部走掉，然后下一步这个棋本来我们直接冲了一段基本就结束了，因为角上白棋还欠棋，所以白棋只能是老老实实立一个，那我们这棋只要活了就赢了。结果呢非常贪的一步棋往这个地方来拖，唯恐天下不乱，大家千万不要学老猫这么干哈，这么干很容易把自己给玩崩的。白棋顶了虎我们这个时候直接扳断白棋，意思就是外边这两个白子还有问题。白棋拐，然后再扳，啥都撑住。这时候老猫发现误算了，坏了，因为什么呢？我就4口气，他5口气，我要是走了半天结果全弃了，我这时候亏的有点多，对不对？下不了这个手，然后这时候我还读秒，所以呢想了半天之后，我们下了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一招手筋，是什么呢？就这个手筋确实是老猫在读秒阶段下发挥非常好的两步棋。我们先冲，然后再靠，AI 一选，这个靠直接就把白棋给靠麻了。这个靠逻辑是这样哈，如果白棋只能连上的话，我冲是先手，他必须要接回去，那我再接，这棋我就不用立了，因为我已经留了一个先手戳进去了一个大官子，好，我完全可以接受下边这4个子丢掉，那我中间这一小尖，这再一团，随随便便做活，对不对？随随便便，这儿还有一个后手眼，我们做活了就行了。左边这个打直接被我变成一个先手，那这个棋做活就结束了。实战白棋连，那我们肯定要断嘛，这个没得说白棋扳他的意思是想先手补断，但是我们注意这两步棋的存在，现在我就可以小尖了。现在他挡已经来不及了，因为角上很明显欠了一个特别大的打吃，那打吃完之后白棋立刻就崩了，白棋只能拖。那我们会发现，如果我只是简单下成这样的话，他一接我好像还是气不够，非常可惜，没办法，所以我们换个方向，还是狠招，接着扳，然后再打吃，非常狠，一点面子都不给的那种狠。白棋打我们就连，白棋提掉，好，我们拐出去之后这个棋白棋这个局部看起来很危险哈。这个棋白棋最强可能是团，我们断了之后白棋往这贴，但是这个棋好像也不行，为啥不行呢？黑棋就算长过去就行了，白棋扑，好，我们就把这些全部送给白棋了，损失很大，没办法，但是我们送给白棋，我们右边一补刀 OK， 我这个棋就算我死到这儿我都没关系，我右边这一补右下角我收获巨大，所以棋下到这儿这个棋白棋绝对是控不够的，只是几个杆子是没有办法让他赢下来这盘棋的。所以呢这是实战白棋的最好下法。那实战白棋团这个在我眼里看来基本上就是交枪认输了，我们就直接挤过去，白棋扑了打我们下的更狠，我们就该连上。这个棋白棋发现他没有任何劫材可以找，他只能够用这种方式来吃掉5个，那我们先把右下角冲到，然后左下角一收官，游戏结束。这里边老猫这盘棋展现了非常非常良好的状态，基本上是读秒状态下还能算得非常准，老猫对这盘棋的质量还是比较满意的。
最终结果老猫应该是中盘获胜。好，那上一盘老猫确实发挥还不错，我们看最后一盘，也就是赛点局，这盘棋如果赢了，老猫就是7胜2负，直接就前4前5了。这棋老猫是白棋，根据赛前研究的结果，老猫下一个自己非常少下定式，也就是尖顶了跳这种东西，目的就是想办法去铺地板。但是这个想法可能有一些问题哈，因为好像我铺地板的棋一般都输了，不知道为啥。好，棋下到这儿其实还是基本上2分的局面哈。黑棋掉这个可能稍微有点疑问，个人感觉可能还是在这一带飞了之后顺调去破坏白棋的潜力比较好。实际上黑棋掉，那白棋这个棋靠一个之后就走得比较舒服了，因为两边白棋很容易就连到一起了。那黑棋跳，我们会发现这个段会让黑棋比较难受。如果黑棋选择打这边的话，那白棋立了之后，我们会发现黑棋这个地方它不好跑，跑了之后这白棋这里边有一堆借用，黑棋跑起来很费劲，所以这里边是黑棋不太愿意的走法。那实战黑棋是2线都打过去，那局部很明显白棋赚了一点目数上的便宜，那我们就简单的把右边补了再说。那黑棋补中间，我们就跳在左边之后，直接拆边。黑棋尖冲，这个棋拖一个可能稍微有点问题哈，可能点一个稍微好一点，点了之后再贴，然后再点，就可以走出一个先手包收的这么一个局面。但是呢，实战呢我们就拖了之后，相当于把棋走到外边去了，不好讲，可能也还可以吧，反正胜负不在于此。68这个阵头稍微有点问题哈，因为这个棋呢，很明显黑棋贴下去之后，左边这块黑棋很难进攻得到，所以呢，我们转到72这个小飞去威胁这块棋了。黑棋走了2个先手，拆边，白棋搬粘。好，黑棋拖了退，好，拖退这2步棋，老猫拿到了第一个机会。黑棋拖退，它明显走小了，因为我搬粘我就是盯着上边这个点，点完之后黑棋这个局部它很麻，它只能够选择靠放我把上面这个子吃掉，那很明显这个拖退的价值没有这个子大。黑棋小尖我们就让了再说，黑棋虎上去，那相当于我这直接吃个先手10目棋，肯定比谁拖大多了吧，然后靠，这个靠算是一个明显问题手。为啥这么说呢？我当时想的就是靠一个黑棋不会这么不给面子就给我冲了吧，如果黑棋就算走个别的，我下一步立马是把这个挤掉，这样黑棋再也就冲不到了。结果就抱着这个侥幸心理，黑棋立刻就冲了。虽然这个冲并不好，但是我确实没有想到更好的走法，我顶了之后就把中间走薄了。实际上这个棋冲了之后应对是非常值得学习的，先挤了之后再打，打这个不一定好哈，因为中间黑棋有可能围得很大，所以要打这个，打这个之后再贴，强行弃子，逼着黑棋迈这2步，然后呢我们不管是拐还是直接跳都可以，这棋拐了之后可以打了之后再接，就相当于左边走后了。所以这个思路确实是比较值得学习哈。实战黑棋冲，那我们顶了之后把这个点了再飞，虽然也还行，但是这里边将来被黑棋点一下还是挺烦的。黑棋就把右边这个给收掉了，这个不多说。然后黑棋飞点了长，这个长是很有功力的哈，也给这盘棋之后的一些手段埋了一点伏笔。那我们跳回去再说。好，收官的阶段我们就暂时先略过。好，我们再看之后的棋。这个棋呢，其实你别看右上角黑棋胜率一直很低哈，但实际上目差都是在3步棋以内，所以这个棋对于双方来说都很难把控。这个棋如果我是白棋，我知道结果的话，我现在一定会虎这个，虎这个之后跟黑棋慢慢拼官子，这个棋是白棋非常有希望的局面，应该能赢个184左右吧。
183到184，应该是这个结果。但是实战我点一个太贪了，点一个之后，好，黑棋下一步他先把右下角这2步走了，然后下一步非常非常犀利，完全出乎老猫的意料。这个围棋就是靠，不要看胜率哈，胜率是建立在白棋下对的基础上的。这个靠直接就把老猫为数不多的时间给弄没了。这个局部被黑棋靠了之后，白棋已经没有合适的下一步了。我们看这棋哈，首先我们要默认这个地方白棋的顶是个绝仙，黑棋的顶它是一个绝仙，里边白棋它根本不好做活，所以像这种东西，这就属于完全冲动的自杀式下法。咱们都到最后一盘踢捡球的阶段了，绝对不能这么干，包括虎一个也不行，这也是先手。那能不能走这个班呢？走这个班的话，黑棋还会顶，那我走什么都不对了。我要是接上这儿黑棋接上之后，这几个子就被黑棋含在嘴里了，这我肯定是白亏啊。从心情上来说，根本就不应该去搬，亏得很明显。所以正确走法，白棋冲其实还不错，但是下一步这个一选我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但是实战中你让老猫快读秒的时候下这个东西，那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这个一选是冲，只有下出这步冲，我才能够维持现在的优势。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冲的思路哈。冲的思路是建立在什么呢？正常来说黑棋会挡，如果黑棋挡的话，白棋断了提了之后，这些都是先手，然后虎这个之后，黑棋是必须要走棋的。好，这个时候白棋打了再提，非常严厉，黑棋接，白棋从这个地方挖断，愣撑打劫。如果说最后白棋能够通过打劫把这4个给吃了，那白棋肯定是优势。这个就是这步冲的隐藏妙手。所以电脑给的神仙图基本上是好像是黑棋退，然后白棋的在这里冲，基本上会形成这么一个转换。但这个转换太难了，这太难了。我实战根本就没有意识到这个棋还能够这么样去打劫，实战中可能就只有一瞬间闪过这个图，然后立刻就被我否掉了。这种打劫我还能打，但是其实仔细看，这个打劫是真的可以打，这个棋黑棋打是打不到的，因为呢这个棋断的话，如果白棋接，好像黑棋气不够，或者说白棋能在里边做活，就这个实在是太复杂了，超出人的能力了，所以这个棋呢太难下，根本不可能下得出来。不想多提了，这个冲太难了。实战老猫是冲错了地方，冲了个这个，那黑棋当然就是一通便宜之后，这些全是先手，这个冲还是先手，我的天呀，被便宜没边了。然后黑棋把这个打一走，局面快速定型。那这个棋白棋虽然说差的不多，可能也就盘面9目左右，但是这个棋想翻基本上是天方夜谭了。我们再看最后一个地方这个棋黑棋搬了接，可能稍微亏了那么一丢丢，因为这个局部白棋有一个比较细的官子手筋，我立了这个，我先提，然后立了个这个立这个之后这有一拖，所以黑棋必须要挡住，那我就可以把这个子给吃了，可能对于黑棋来说稍亏一丢丢哈，不过黑棋这个挖应该是赚回一点便宜，所以呢也不好说，以我的官子水平也很难讲得清这里边，反正这里被白棋打了，提到这儿肯定是白棋没有亏的道理。总而言之，最终这个棋呢，白棋有一个撑劫的机会，撑这个劫238这个劫，但是我看了一眼全盘，我发现我打劫好像又是打不过黑棋，实在是没办法，我就提前把这个劫给走到了。最后结果直接告诉大家，这个棋是黑棋185子，盘面9目，黑棋获胜。也就是说，如果中间黑棋在这里搞事情的时候，我处理再好一点，或许我就能够站上领奖台。可惜呢，一切没有如果。好，
那我们这场汉江杯的旅程就暂时讲解到这儿。各位球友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支持一下老猫，我们下期再见。